你好，欢迎收看九月四号大台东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台东县议会四号上午进行最后一天的议案审查，全场聚焦在台东焚化炉重启的预算案，议员周达三提案删除，获得台东市的议员的声援，不过其他乡镇议员大多支持重启焚化炉的人数优势之下，进行了记名投票，赞成删除预算八人，反对删除十人，有七位弃权，预算是通过了，宣告台东焚化炉确定要重启。议事厅里气氛凝重，议员们三两成群互相讨论着，准备为台东焚化炉的重启预算审查进行关键性的表决。因为台东各掩埋场寿命已届，高雄也停止为台东代烧垃圾，县长饶庆麟决定重启焚化炉，引起正反两极的声音。环保局也在这次临时会中将重启焚化炉的预算送交台东县议会审议，在三号就这个议题讨论后，四号继续进行讨论，不少民众也来旁听。议员周达三提出删除预算，陈志峰则要求记名投票，最后进行表决。议员提删除，我需要两位议员同仁复议。好有四位议员同仁复议。采集你投票。焚化炉要怎么处置，应该有更慎重的处理啊。焚化炉一年要产出多少的炉渣，大家用计算机算一下哦，是非常的惊人哦。未来三十年将累积多少数量的炉渣在这个地方。再一点要提出，偏乡的议员如果支持焚化炉的启动的时候，我希望大家也可以支持哦。未来如果启动之后，焚化炉的炉渣运到偏乡去哈，请各乡镇都接纳这些炉渣。如果大家都同意的话，这场投票才有意义哈。如果大家又不同意的话，这一场投票是没有意义的。表决结果，赞成删除预算有八人，反对则有十人，另有七人弃权，预算案因此通过，台东焚化炉也确定重启。反对十票，弃权七票。那所以我们这一个删除案是不成立，我们这删除案是不成立。好，那我们各院同仁，我们这个案子就通过。对此结果，反对民众无可奈何，也只能接受，希望县府确实做好把关工作，让污染降到最低。记者潘仲伟台东市报道。